兄弟们，马桶拉肚子了，现在拉屎跟喷泉似的，一泻千里啊，那天女散花到处都是啊。家里这个蒙脱石散还有最后一包，我们就喂马桶了。马桶，最后一包存货啊，给你了，现在到处都买不到这个药了，咱家就这一包了，我给你弄里面治拉肚子的，你乖乖听话把这个药吃了，听见没？一脸的嫌弃，你看你这待遇多好，马总。这货想跑，你想跑嘞？一说让你吃药你就跑，一让他吃药就闹这死出。来，把药吃。哎呀，马总，你这个小家伙，干啥？是不是？过来，哎呀，哎呀。谁呀？马桶？哎，小心！哎呦嘿，你想踢盆？你想干啥？你把这个药吃好了，吃好之后呢，我给你买大烤大大大鸡腿，买烤鸭，行不行？马桶，咋了？不害怕？你把药吃了，给你买鸡腿，行不行？啊，来，你这假，凶我！你把药吃了，好好吃。吃完之后，我带你见你媳妇儿去找马大哈，让你俩约会，好不好？哎呦我的妈！吐一脸，打死！吃药，快吃药！就这一包了啊！吃药，马桶。你想咋的呀？你还呼呼你？你这样不吃的话，我跟你说，你拉肚子拉的都没个狗样了，将来没有小母狗喜欢你，你的狗命都没了，一命呜呼了，还娶什么媳妇儿？骑什么自行车？啊？对不对？听话，哎呀，吃了啊！好，听话。你呼呼啊，这样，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！你谁呀？是不是？过来，吃来。马桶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是不是啊？吃，太毒了！再不吃我炖了你！你是不是敬酒不吃吃罚酒？啊？赶紧吃！你非要让我拿刀炖了你，吃药！赶紧吃吧，快点！吃药啊！一个字，绝。有人啊，我都说了你要乖乖吃药，我给你买烤鸭，带你去见马大哈，让你跟小母狗去约会去。各种理由，各种条件你开着不听啊？哪个菜刀你自己乖乖吃了，啥条件没了？你图啥呀你？贱脾气！吃干净了没有？我们打开看一下。我操！把那里面的汁吃了，都是药，就这一包蒙脱石散，我去啊，我们就存了这一包，主要是我们也没有存，这是之前马桶拉肚子给他买的，哎，他吃这个效果特别好，一包就好，捡干净啊，犯贱，我去，这盆刷的真干净，你是不是贱，我操，笑死我了，啥呀这个？你看还在舔，还在舔。你是个啥玩意儿啊你？成精了你、啊？嘴上吃的、啊。刀还是有威慑力的，我跟你说。舔，接着舔，接着舔。还敢刀，真有用。